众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第一次。那么今天呢有点无聊，所以就为大家带来这个一款小游戏哈，这是小游戏，它的名字叫做《弓箭手大作战》，没错，小游戏。然后你看这个是它的弓箭手大作战，蛮好玩的。然后我现在是，好了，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先开始练灯吧。一下，好的，让我们就开始玩吧 ，Go！ 我有个多少键？从此可以看出玩这种游戏技术多高超。再加一些
对，对，然后求订阅啊！你知道一个人是要看他订阅人数，才能知道他的人气高不高。所以说，好吧，各位呢，就先这样了。